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第299期的亚当球鞋，我是亚当。今天我们一起来聊聊这双李宁的桀骜一代。本期视频由您的点赞赞助播出。最近这一段时间里面，有非常多的兄弟都在问我桀骜这一个鞋款究竟怎么样。其实这一双鞋我已经买了很久了，我买的时候价格还是5开的，有多久相信大家心里都应该已经有数了，对吧？在配置方面，全掌的 Lightform Plus 框架加上前后分离式的泵，大底使用了李宁主打外厂的 Tough Always 大底，单支42码的重量在380克左右，并且整体的重量分布做得还算不错，穿在脚上的体感重量还是比较轻质的。在尺码的选择方面，我平时耐克穿 42.5， 李宁穿42，这一双鞋我选择的42码非常合适，你可以适当参考一下。球鞋的鞋楦比较适中，对于脚型的适配范围非常广，只要你的脚型不是特别宽，选择它都没有什么问题。那今天我们就先来聊聊这一双鞋身上大家最关心的一个地方，就是它的大底表现。抓地确实非常出色，不管是在内场还是外场，抓地都没有太大的问题，并且大底的橡胶在吸灰方面的控制做得也十分不错，在有灰尘的场地上面打球，它的抓地力也不会有特别明显的下降，只需要时不时的用手去擦拭一下鞋底，脚底下就能拥有够用的抓地力。而在耐磨方面，它的表现并没有我想象当中的那么出色。虽然它使用了 Tough Always 耐磨橡胶，大底的纹路深度和粗度也都比较可观，但是大底的橡胶硬度并不是特别高，在硬度计的测试下，读数只在70左右。如果要用来打室外的塑胶场地啊，绝对没有什么问题，但是要用来打水泥地的话，还是会有些困难。我手上这一双鞋之前在木地板上面使用的时候，一直是没什么磨损的，但是就是打了大概不到2小时的水泥地，发力点位置处的纹路啊，直接就被我干成了这样。所以在座想要购买这一双鞋用来打水泥地的朋友，我建议你们还是认真考虑一下，好吧？在中底方面，全掌的 Quickfoam Plus 加上前后分离式的泵，这种搭配组合一直都是我个人比较喜欢的配置。中底的重心控制的比较不错，场地感非常出色，并且在反应性方面的表现也非常棒。在发力蹬地的过程中，脚底下的感觉非常直接，不会有任何的泄力感出现，而且它在缓震方面也完全没有问题。即使是在外场的水泥地上面，在单纯用脚后跟着地的时候，震脚的感觉也并不是特别强烈，在一个完全可以接受的范围内，整体的中底调教做的确实非常不错，在场地感、反应性以及缓震这3项之间找到了一个合适的平衡点，每一个方面的表现都非常不错。中底的容骨落差控制的也比较合适，穿在脚上并不会有什么前高后低或者前低后高的感觉，并且中底的过渡也非常丝滑，不管你习惯使用前掌跑动还是全掌跑动，都可以选择它，并且都可以得到不错的跑动感受。那肯定会有很多兄弟想知道啊，这一双鞋的中底跟反53的中底哪一个会更好一些？我个人会更喜欢这一双桀骜的中底调教，它在各方面的表现都很棒，而反53的中底调教则是更加偏向于脚感那一个方向的，中底更加的柔软，脚感确实是非常不错，但是反应性和缓震极限这2个方面，桀骜的表现都会要略好一些。如果你喜欢脚感好一些的，那你可以选择反53，那其他兄弟我一律建议你们购买这一双桀骜。而桀骜有一个地方是比反53强了非常多的，就是它整体的强度。中底大面积的 TPU 支撑片很好的保证了球鞋中足部位的抗扭转，在做一些侧向蹬地或者大幅度变向动作的时候，脚底下的球鞋依旧能够很好的保持住它的鞋身姿态，不会出现夸张的形变。鞋面在主要的收力点位置处也做出了热熔材料的补强，并且在侧面还有着 TPU 材料和大底橡胶上扳形成的侧墙，不管做什么动作，鞋面都能够很好的兜住双脚，整体的强度完全没有问题。在这一方面真的比反53强了非常多。相信在这2个鞋款当中徘徊不定、犹豫不决的兄弟们啊，应该知道如何去进行选择了吧？而且桀骜在包裹方面的表现也同样十分出色。我正常略微偏窄的脚型在穿这一双鞋的时候，它也能很好的包裹住我的双脚。拉紧鞋带之后，双脚在鞋内不会有太多多余的空间，合适的内部填充也让它在包裹的舒适度方面得到了保证。除了在刚开始穿的时候，它前掌外侧的热熔鞋面会出现一点点弯折点卡脚
脚的问题之外，在其他方面都没有什么问题。而且弯折点卡脚的这一个现象，在磨合一段时间之后就会完全消失，不会影响到实战，大家可以放心。而且它在动态锁定方面做的也完全没有问题，在变向或者侧向蹬地的时候，脚在鞋内不会出现位移，在急停急起的时候也不会出现顶脚趾或者掉跟的现象。非要给它的鞋面找一个缺点的话，可能就是冬天穿它确实有点冷。球鞋前段的鞋面跟 AJ36所使用的那种 Lino Wave 非常的相似，透气性确实非常强，但是在冬天穿它确实有那么一点点冻脚趾。我相信夏天穿它出去打外场一定还是挺爽的。在稳定性和灵活性方面，这一双鞋也做到了两样全都要，合适的中底重心以及偏刃的中底硬度都让它在稳定性方面得到了保证，而弧形的大底造型则让它拥有了不错的灵活性表现。在这两方面，这一双鞋两者兼具，非常不错。这一双鞋亚当球鞋主观评级 A 减。这一双鞋的整体实战表现确实非常不错，各方面的表现都非常均衡，除了用来打水泥地略微有一些勉强之外，在其他方面都没有什么太明显的缺陷。如果你平时打外场比较多，只要打球的场地不是那种粗制的水泥地，你就可以选择这个鞋款。反正我觉得它比反53真的要好穿很多。还在这两双鞋之间犹豫的兄弟，相信我，买捷奥没错的。OK， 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再次感谢大家观看本期的亚当球鞋。亚当球鞋一切从实战出发，我是亚当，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大家有空来做 ，Peace。